要你理我，你怎么骂我，骂得多肮脏多泼妇我都愿意听。怎么了李轩？在大街上就哭了。他怎么也哭了？还有一点点防备。我爹，我喜欢他，他娘不喜欢我。原来是一对亡命鸳鸯，说不定都有喜的。你 happy， 我不 happy。